妈，让我爸上来吃呗。儿子，吃饭。别管他，他上来还有你吃的吗？吃饭。别管他，儿子，吃什么事？吃儿子，吃。今天你要坐下，你就别上桌吃饭啊！我没坐下，我这不站着呢吗？妈，我吃饱了，我不吃了。你吃饱了？你没吃饱？吃。我想让你爸早点上来呀，就他那样的，吃。真香，哎呀！你吃了吗？这一顿你吃完了，我吃完，这就给你爸一箱啊，吃吧。快吃吧，你要吃的先别吃，拿来，还没有呢，还有呢。